24，为什么？两只脚，22啊，两只脚啊，好啊，约哈。我再买一包。好，德哥在不在？哥伫后壁。蒙姨有炸炉啊。对啊，他要有带啊，有吗？有带吗？有哈，有你去拿。没关系，我待会买一个。好，德哥你去拿纸针。好，金屑哈，还记得我刚刚讲金屑在哪里哈？我即马就先甲伊抹抹，切切的，等下就直接打就好啊。我以前这里好粗哦，现在变细对了。啊，部位都一样啊。对啊，他现在因为他有去调哈，真的是有差的。不要放血。当身体有状况的时候，一定要别人帮忙，好好调。你看他这个这个黑黑的什么意思，知道吗？啊，这个在子宫的部分有一点那个叫什么？对，有肌瘤，然后没有排掉，但是有慢慢会好。只要身体循环热能够，自然就会好，好，这不用担心。好，我现在帮他擦消毒擦的地方，你就知道了，经血嘛哈。把它擦干净。经血哈，擦干净。好，虽然今天这个领域是插播进来，但是可能是时事比较需要的。擦干净。好，好，准备开始了哈。解析线。这个先，因为按着多啊，这个先搭，这个先干了。好，阳府先来，4个指头，看你要几个指头，差不多来哈。4个指头，阳府。好，阳府来压下去。再来，昆仑压下去。外脚踝尖的正后方就是昆仑哈。再来，解析。解析。做别人的很到位，做自己的容易不到位。解析。注意听他的声音会变哦，会变哦。好，会变哦哈。解析。有没有觉得刚才声音跟现在没有那么那个没有那么深。对，以前舌是这样，现在慢慢合起来了。对。多叫几声。呀！哦，现在声音结实了哦。袂安尼，好好骚骚安尼。破了一下。对。哦。哦，所以贴下去的时候，还再给它压下去。对，压下去。哦。 1、2、3、5、6。拍不到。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对不对？好，另外一只脚。我自来，如果快一点的姿势，打下球，打正标。5、6。我在转账。商丘。哦。压到穴道就会痛。对。中风。呀。喘咳寒热哈，来，解析，来，你稍微放软一下 ，OK， 好，可以。解析。这个好痛哦啊！来，昆仑。好，接下来手。手对于声音又更少一个吗？1、2、3、4，少一个，少一个，往上4指。哦，这样。阳府。有，刚刚已经有擦过了。4指，就粗一点。 OK， 好，不错，你们都有在注意，来，好，你们都有在注意哈，代表有印象深刻了哈。这个都喷过了嘛哈。好。少伤不用
受伤用压压的就好。那个很容易掉。对，这个什么痛？你看哦，我没有量，对不对？我大约上一点下一点没关系，宁失其穴，勿失其筋。这一条筋，三焦经、支沟穴在这里是三焦经，对不对？阳池它是斜上去的哦，它不是直上去的哦，斜内往内斜上去，所以支沟在这里面啊。大概4指，大约就好哦，大约就好。第二指。你有没有觉得现在喉咙这里好轻松？松开。气管很松，气管很轻松。坚实，这个淋道，淋道，对，淋道坚实，淋道。那个找列吧6个。金曲淋道，坚实。来，一样贴3天。对，3到5天，如果没有掉，7天也没关系，但是最好7天就拿掉了。为什么？针很脏的。对。除非会痒。会痒你就看哪一天痒哪一天拿掉，不要痒了还在过天，最多7天就好。我觉得那个针都很脏。如果你没有特别痒或特别掉的话，7天 OK 了。所以平常还是要给它按一按。按一按，因为这个贴的会帮助你在喘咳寒热哈，身体的这个管的这个部位哦，你会比较松。那你平时讲话还是尽量练习用肚子说话。好。你尽量现在出声音。哆来咪发嗦。实在有沟通。对，好了，有没有声音回来，快回来，比较结实，比较滑顺了。比较结实了，没有那个破进去，对，没有逼车了。它无破类型，无逼车啊啦。哎呀，有在同声线的。喝水。好，这个情况就是喝水。好，至少那个集中了，声音集中了，这样有学到吗？有。